今天加权指数再创新高，大涨了755点，但是呢，柜买指数却翻黑，下跌了接近1%，而且下跌的家数远远超过上涨家数，大概快1000家。那接下来这个盘要怎么样做解读？有危险吗？还是说，其实在这里一样充满机会？那在这个盘势底下，什么样的股票我们可能要留意，小心拉回；而什么样的股票赶快积极布局？今天节目就来告诉你。大家好，欢迎收看《点石成金》，我是韵达投顾陈时辉。那今天12月5号星期一，整个大盘今天大涨，一度大涨了快要1000点。当然，最主要就是台积电的50啊。今天整个大盘一度。这个是礼拜二哈，今天整个大盘一度大涨了快1000点哈，但是大家会发觉，你看柜买拉上去之后马上就下来了，也就是今天基本上这个盘是台积电一个人的50，它大涨了85块钱，那基本上就大概700点左右，那大盘不过涨了755点嘛，所以绝大部分都是台积电涨的，而柜买呢下跌了2点多嘛啊。而且主要是涨跌家数比例相当悬殊，所以在这里的话，那大家就要留意哈。就像我上个礼拜一直讲的哈，大盘多头架构明确，但是呢，要留意个股的表现，最近都这样啊。大盘虽然上涨，但是其实下跌家数很多。那今天就更明显了啊，台积电一个人50，那甚至。我认为哈，我在赖上面也有写哈，基本上是拉大出小哦。我一早就讲拉大出小，结果呢它就掉下来了哈，很多个股也都掉下来了。好，那接下来整个盘势的看法，上个礼拜我就讲过哈，多头架构明确，哦，但是呢个股表现，你不用管它会不会创高，因为它会创高，你的股票不一定会创高。我一直强调这一点哈，今天就更明显了。今天大涨了700多点，但是绝大部分的股票是跌的哦，所以接下来整个盘势呢一样，多头架构没有问题，但是大家就要留意了哦。今天有2个重点哈，高档爆大量，你就要小心拉回了哈。高档爆大量，小心拉回。好，今天是爆历史天量哈，这是一个重点。第二个哈，基本上乖离有一点大了哈。爆大量再加上乖离大，那大家就要留意哈，拉回修正的机会很大哈。这个是目前的盘势，但是拉回修正我一直讲哦，多头架构，也就是说在这里确实哈，整个电子股有一点过热了。那我也在侧标特别讲，但是我特别讲哦，拉回是要早买点的，好，我就在等着拉回早买点。但是我不会在大涨的时候去用追的，毕竟这个盘确实还是有它最高的风险在。好，那了解了这个整个盘势之下呢，那接下来我们就要了解今年什么样的一些族群或是类股还是值得我们留意。我之前就讲过了哈，最先的当然是台积电哈，半导体跟先进封装，台积电带动的哈。那第二个就是记忆体、矽光子、PCB 散热哈，那第3个就是政策带动的哈。好，那大家要留意哦哈。我之前就讲过了，这些基本上我不建议追高哈。那大家会发觉哦，今天除了记忆体，当然记忆体有一些也都是黑 K 哈，那其他的基本上都开始往下走了。好，所以在这里这个族群还是看好，但是呢，在高档如果它整个量出来了，那大家还是要留意，高档还是容易拉回哈，包括记忆体都这样哈。好，那今天主要就是台积电嘛，那我们今天也来谈谈台积电哈，为什么我认为它是这个盘势是有机会拉回的哈？那它当然讨论有机会拉回，主要是拉回就是我们的机会。你现在在这里，你不用急着去追高，但是拉回。其实就是我们进场的机会，所以我们今天也来谈谈台积电。我今天来跟大家讲一下哈，从技术上来讲啊，当然台积电基本面没有问题哈，这个整个在新闻上也好，或是
很多资料大家都看得到哈。今年整个台积电，当然因为需求的关系，它整个的 EPS 还会再增加。那预估其实法人也都出来，甚至有的法人预估台积电会到2500、2000都有啊。但是有一个概念啊，我之前就在节目中有讲过。去年整个2025年，那主力就在 AI 基础建设，啊，这个是黄仁勋先生提出来的，也没错。所以云端公司那基本上在整个 AI 伺服器这边呢，就是一个主流、一个主要的项目。那当然 ，AI 晶片需要台积电，所以台积电是很好。好，那接下来今年开始，从去年年底，其实大家都在想，那这些公司、这些大公司、这些云端公司花了那么大笔的钱去建制这些 AI 的基建，总不能没有营收，还是要盈利、要赚钱嘛。所以今年开始要落地 AI， 要落地运用，来产生营收跟获利嘛。也就是说，今年 AI 基建还是会持续，哦，许多这些云端公司也都讲了嘛。另外，整个 AI 的落地运用也会同时进行，在双轨进行的之下呢，当然台积电就更得利了，因为 AI 的落地运用这些高阶晶片还是要台积电代工嘛，理解意思吧？好，那当然，所以整个基本面当然都会很好，好，大家先有这个概念，但是从技术上来讲哈，今天就要来跟大家从技术上来讲啊，基本上啊，台积电今天有2个现象，第一个是爆大量。好，那我们先从整个爆大量的状况来看哈，这里爆大量在底部，所以 OK， 这里爆大量在底部，所以 OK， 但这里爆大量是在高档，所以大家就要留意了。爆大量在高档就代表什么？代表在这里出的人很多哦。爆大量在低档代表什么？代表底下愿意接的人很多。哦，这个都一样。好，这是一个重点。第二个重点，它今天跳空。那我这里把台积电从1200左右哈，1200以下一路涨到今天快要1700哈，整个500块钱这个过程当中，大概跳空的我全圈起来了哈。大家会发觉一个什么现象？除了这里之外，其他的全部跳空都有回撤。这里跳空回撤，这里跳空回撤，这里跳空回撤，这里跳空回撤。那当然这一波很结实哦，这一波是完全没跳空的，所以一直到这里都很结实，但今天跳空。所以接下来啊，因为它高档爆大量，第二个它在高档跳空，所以大家要小心啊。确实，台积电是容易回撤跳空缺口的，好，但是回撤跳空缺口基本上不是就翻空了，大家不要这样认为。但是这个就是我在告诉各位，如果说你还想进场台积电的，那基本上是有机会的，好，只不过你不一定是要用追的，理解意思吧？好，那同时呢，当然台积电会带动大盘，所以同时大盘回档的过程当中，那一些个股，那短线上的资金随着大盘拉回，那整个你就会有机会在个股上面呢买到更便宜。这个是我今天特地讲这些最主要的目的。哦，尤其是现在可能很多高档，大家可能都是空手的，为什么大家不敢进去嘛？但其实2026年整个我刚刚讲过 ，AI 基建还有 AI 落地运用双轨运行之下，其实2026年是更精彩的。好，那另外呢，就是整个它的类股开始会轮动。2025年大涨的类股，未必2026年会大涨哦。当然，台积电是一定的了啊，因为毕竟 AI 不管是落地也好，基建也好，半导体都是主轴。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刚刚讲过哈，整个那些类股里面呢，那它就会开始轮动了。好像半导体之外，那像比如说记忆体、波纤布啊，或是 PCB 甚至是像被动元件
等等哈。那我在礼拜五的时候我也讲过哈，日电贸我之前看好嘛哈，我认为它是可以再来挑战高点的嘛。那我也讲过嘛哈，为什么哈？因为它的 EPS 是很好的嘛。那我也讲过嘛，创高大家就要记得哈，它很容易拉回，今天就拉回了哈。哦，我在礼拜五的时候你回头过去看哦，我就讲过，过高就容易拉回，所以过高你就要记得出一下。然后一拉回呢，就要回测10日线。那10日线是不是会有撑？那就还要观察哈。基本上在这里操作，大体上大家就要留意这样哦。哦，比如说我们再来讲几个例子哈。被动元件的立敦有没有？哦，这个是月线，有没有？黑 K 过高，对不对？有没有？在这里哈，基本上过高大家就要留意了哈，毕竟在这里是高档的哈，那高档整个过高之后卖压就出来了。那包括像玻纤布有没有？我之前讲过，过高你就要留意，有没有？这些都是我之前都做得很漂亮的嘛。那我一直讲嘛，高点我就不琢磨了，所以最近你都没听到我在讲了嘛。过高有没有？过高就拉回了。那日电贸是还没过高嘛，所以我在礼拜五的时候就提醒大家，过高，大家手中有的要调节一下，不要去追了。在这里目前整个的状况就是这样。好，那这些不要追，有没有什么个股？当然有哈。那我刚刚也讲过嘛，整个其实以类股来讲的话，那当然这些类股，那基本上有很多都因为涨高了嘛，有很多都因为涨高了，涨好几倍了嘛，对不对？矽光子也涨了嘛，很多都过高很多了嘛 ，PCB 也一样嘛，散热也一样嘛，所以这些拉回其实是算是正常的。那所以我最近一直强调，唯一这些族群里面，军工跟机器人是还在相对低档的，所以我最近一直琢磨在这2个类股里面。再加上 CES 展是不是明天晚上开始？啊，在美国嘛，啊，拉斯维加斯嘛。那我之前是不是就讲了，它这一次的展就是从 AI 的概念，从 AI 的整个基础开始变成落地跟变现，要落地运用了嘛，要变现了嘛，才不会产生泡沫化嘛。那这个 CES 展，那基本上今年呢，机器人还是重点啊。为什么？ AI 要落地，那机器人就是重点嘛。那包括什么？包括一些终端的运用嘛。好，只不过 AI PC 因为上游原料涨价，包括记忆体涨价，包括 PCB 涨价等等 ，AI PC 坦白讲哈，这些运用端 AI notebook 也好 ，AI PC 也好，甚至是手机也好，可能大家就要稍微观察，是不是整个涨价之后会影响到销售。 好，那第3个就智慧驾驶嘛，这个其实也是机器人嘛。那第4个就是通讯嘛，啊，那因为通讯最近也急涨了嘛，那所以呢，你最好的选择很简单嘛，机器人嘛，再加上美国不是大力在要推展机器人，那这些都对我们台湾有利啊，这些都对台湾有利啊。为什么？我们台湾基本上跟美国最重要的 机器人公司特斯拉跟辉达关系都很密切嘛，对不对？那整个市场当然，他也开始愿意让机器人整个的估值会高一点嘛。那所以我也讲过，大家就可以去留意有母集团背后支撑的嘛。那当然，目前整个可能台面上在讲的人大概少数人我是少数那基本上我比较喜欢就是在山底下。 在它还在形成机会的时候，就告诉各位，因为我不希望各位去追高。我之前就一直讲，追高是有风险的啊。很多节目只会告诉你追高，哇，探多少探多少。我最近一直讲，追高是有风险的。我最近一直讲，追高是有风险的，有没有？ 这些都是出名的股票嘛，对不对？
那所以基本上我在带会员，当然我不愿意去带着会员去冒那么大的风险，未必它不会涨，但是它背后就是有这些风险。所以我在这里一直在讲的，像比如说机器人、军工，就是因为它的风险值是较低的，毕竟现在大盘3万点嘛。那所以我也一直讲，你也不用担心大盘3万点是不是你的风险就很高，你好好的去挑类股，基本上你就可以避开这些高档的风险。那因为我们大盘一直创高嘛，所以资金一直在市场里面，资金就会选择标的轮流点火嘛。那很容易的，这些在低档的个股很容易就被点火嘛。当然前提是这些低档的个股还是要有亮点嘛，对不对？那机器人有没有亮点？有亮点啊，CES 展它就是主轴嘛。那军工无人机有没有亮点？有亮点啊。无人机是未来的趋势嘛，军工国防很重要，大家都知道嘛。现在中共还在军演嘛，对不对？所以有亮点，那股价整个又在相对低档，当然就是大机会嘛，理解意思吧？所以你看，刚刚讲机器人对不对？蒙利、和大集团的嘛，对不对？哦，这些我也讲过很多了哈。底部有没有？这种在底部你就是相当安全的嘛。那你会发觉啊，它默默的从59块。从59块附近，甚至低点还有58块，然后它就慢慢的底部就越垫越高，有没有？慢慢的59，然后61、63、67，对不对？创高了，创反弹的高点了，也过这里了嘛。而且你买这个股票妥妥当当的嘛，你一点都不会担心嘛，因为它底部打得很结实嘛。那当然，蒙利先涨了，有一些还没涨，但是我认为都有很多机会啊。像比如说和春，那和春我之前就讲过了，它是双成长曲线嘛，一个是自动化的零组件嘛，这是它的本业嘛。那本来这些自动化零组件，因为台积电还是很好嘛，出货当然需求还是很好。出货还是很强劲嘛，那再加上它是 AI， 它在 AI 智慧机器人，这是第二个成长曲线嘛，而且它现在已经不是像以前只卖零件，是一站式的解决方案。等于说你来我家买机器人，我全部帮你弄好，后勤维修什么全部，只要有问题你就来找我，而且目前已经在做了哦，毕竟新任的陈董事长基本上他在整个制造这一方面、工业这一方面是相当有实力的。那所以我之前和春我也做过，在上面的时候也做过很多趟嘛。那目前你看还在这里啊，这些底部的股票都是有很多机会啊，包括像富彩、CES 展嘛，很多的应用嘛，对不对？那最近面板涨了嘛，对不对？那这些 Micro LED 也会涨啊。所以它在涨的时候，我是不是讲过，你不用急着追，但是回来的时候你要懂得买嘛。回来的时候要懂得买嘛。你看今天是不是又创高了？接下来再创高，为什么？量能人家懂的人进场卡位了，这个是卡位而已哦。为什么？因为它低档在这里，它离低档还不远，这个只是卡位而已哦。接下来是冲这个高点，包括亚光都一样啊。亚光我很看好啊，我也一直讲哦。为什么？因为我认为特斯拉的 Robotaxi 哈是会成功的。那它这个机器人计程车只要成功，然后开始要大量的推出相关的车型的话，那亚光就发了。好，毕竟亚光是特斯拉车载镜头的主要供应商，而且我告诉各位啊，这个供应商哈，基本上是技术壁垒很高的哈，因为它要求的很严格。车用镜头市场它的认证周期长，品质要求高，所以进入的门槛很高，你要取代它是不容易的。
所以接下来如果说特斯拉整个要大推出的话，那当然它就是最直接受惠的，股价呢有可能就 biang 一声就上去了。那目前呢在低档嘛，对不对？在低档嘛，那目前都要在低档嘛。但是呢，底部越垫越高，有没有？底部越垫越高，我告诉各位的都是这样。这些都是有机会的个股，尤其是如果说整个盘那稍微拉回来，因为过热稍微拉回来，这些个股回下来其实是你的好机会。但是我告诉各位，有可能这些个股是不会回的，因为他们都在低档，反而会变成资金琢磨避险的标的。当然，军工、无人机都一样。好，我们先休息一会，下半阶段我们再来讲军工、无人机。27810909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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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7810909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 27810909。欢迎回到现场。那当然，整个我之前讲过哈，国防很重要，而且我们整个政府的总预算也很重要哈，不可能就摆着不管它嘛。那政府怎么运作嘛？所以我认为迟早会过的哈。那这个时候，无人机跟无人艇，我认为都有大机会哈。那尤其是美国又开始进中国大陆的无人机了，所以对雷虎来讲的话，当然它就是一个大利多。为什么？因为雷虎已经申请到美国的 Blue UAS， 好，就这一台。那 Blue UAS 基本上就是等于是无人机在美国或是北约盟国最高的认证了，它可以直通他们的供应链的哈。那再加上雷虎本身也在美国有设厂，而且呢基本上也经营很久了哈。那所以我之前在底部的时候，在115的时候我就有进场，哦就带着会员进场了哈。那其实进场之后我也都有在节目中公开啊。那其实有没有我都会在底部的时候就公开了哈，但是重点是你没有我带领，可能你也不敢买哈。后来就上去了嘛，那上去我有讲过嘛，预计线会有短压嘛，你可以在这里稍微调节一趟嘛。好，那短压之后再来买嘛，有没有？无人机都这样嘛，哦，季线都会有反压嘛，但是我认为反弹还没走完嘛。那你如果空手的，你就可以进来做切入嘛。然后后来又上去了，对不对？那上去我也讲过哈，这里会有一个压力。那在压力这里呢，它当然就会做整理哈。那最近都还在整理当中，所以最近整个其实都还是机会点，最近都还是一个机会点哈。那你当然你不要等到又要过高的时候你再来买啊。好，基本上就是这样啊。龙德造船都一样，它今年的 EPS 就很好了哦，再加上它本身就是跟军方都有合作的啊，包括跟海巡署，所以接下来无人艇呢，那当然它是相当得力的啊。那目前股价其实也是啊，整个拉上去稍微压回，那压回就是大家的机会嘛。所以在这里基本上你不需要追高，那一样还是有很多个股，我在这里就是准备着几档股票，就是要带着会员底部进场。所以在这里欢迎大家，你可以一通电话来，直接跟着我。我带你来底部做进场，有很多个股，其实它在底下空间还大得很。好好做布局的话，那我们今年其实大有可为。那当然，我也欢迎大家有一些其他的在节目中没时间讲的呢，我会在上面做琢磨。
那欢迎大家，你也可以扫描我屏幕下方的 QR code 来加入我的LINE 的粉丝。那在这里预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明天见。投资有方法，才能轻松点石成金。加入石辉老师 LINE @GOLD555888，每日盘中盘后最新产业投资资讯、盘势分析与精选个股，让您掌握致富关键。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